题了哈，就是练习那个猜数字。假设啊，我们这边有一个题目版本是一猜一到九，一到二十，当然你可以改一到一百，啊，甚至更大，啊，甚至你可以把它改成什么猜四个数字，或者是什么，反正很多游戏好像都这样跟这有关系。那我再 demo 一下哈，所以做完之后的话，类似像这样子，就是说呢哈，这边已经写好了程式，啊，程式并不多，程式大概就只有十一行吧哈。OK， 那执行一下，也就是说呢，这边会出现说，请在1到20之间猜一个数字。那当然没有次数限制，不过猜越少当然是越好。OK， 所以我们就先猜中间的。好，哎，它但是底下哦，你猜完之后，程式还没有离开哦，程式还是继续跑哦。所以也就是说呢，我们基本上在回圈里面，那回圈数量如果有那种 for 回圈，那不 OK， 因为 for 回圈不知道猜几次嘛。所以呢，理论上我们用坏回圈，那坏回圈让它一直跑，一直跑，一直跑，跑到对为止啊。所以呢，哈，接下来的话呢，哎，它会提示我哦，是太高还是太低，还是正确。所以其实逻辑只有三种，要不就太高，要不就太低，要不就答对，答对就离开了就对了。OK 哈，所以它提示我说哦，太高了，低一点。所以呢，如果采取三去法的话，那应该十就不对，应该是一到九了。所以一到九，然后我再猜中间，中间的话我就猜多少？猜五好了 ，Enter 一下，哎，五还是太高，所以显然的话哈，答案应该会是在一到四之间，所以呢，我们再猜啊，一到四，猜二好了 ，OK， 那理论上 Enter， 哎，还是太高，那显然答案应该是多少？答案在一吧哈，如果输入一之后呢，结果还是太高。那这个程式就有 bug 了 ，OK 哦，所以理论应该是答对了，所以 Enter， 好，恭喜答对了，而且答对的话呢，还要跳离这个回圈，所以要跳离回圈的话哦，前面好像跟各位讲过有个关键字，就离开，有没有？离开这个回圈的话，有个关键字叫什么？还记得吗？就 break， 有没有？还记得吗？上礼拜还讲哦，这 break 很重要哦，就好像你。开车一定要记得有刹车吧，哦，不要说快要撞到你刹车都不会踩，哦 ，OK， 除非你是特斯拉吧，哦，自动驾驶，哦，不过好像最近特斯拉最近发生很多事故，因为它认不得那个螃蟹车，然后那个高速公路有那个螃蟹车叫防撞车，那因为在高速公路的图资里面哦，它还没有建立所谓的螃蟹车，因为它在美国测试的时候没有这东西，在台湾才有那个防撞车嘛。所以他认不得，就直接跟他撞上去。所以其实好像最近哦，发生了非常多起特斯拉直接撞螃蟹车的案例。OK 哈，好，所以这边的话，程式该如何撰写哦？首先的话呢，这边会需要多学几个东西。第一个哈，就是说，我们要乱数嘛，所以要怎么样产生乱数？一到二十之间，随便帮我抽一个。那这里的话哈，你就需要额外再增加一个外挂的一个模组。那这个模组里面有一个方法，就是乱数抓，啊，那个方法名称叫 random range， 跟 range 有点像，前面多一个 random， 好，所以特别注意哦。我们来看一下程式，其实程式并不复杂，好，各位看一下哈，在右边。那我们来第一个的话哈，前面两行其实就是增加乱数，那 import 这个关键字哈，后面加的就是一个模组，那也就是说呢哈。这个 random 其实已经帮你安装在这个Python 的函数库里面，只是说它没有把它叫进来，所以呢，你必须要额外用 import 哦，把这个 random 的模组叫进来。至于这个模组里面有多少个方法，你们可以自己再 Google 一下哦，查一下 random。其实我觉得 random 最常用到就是产生乱数嘛的范围。那所以产生乱数的范围哈，你可以在这边打一个 random 点后面加一个 rnd。有没有 range？ range 很有没有应该很熟悉吧哈？后面的话一逗点二十一啊，那其实原理就跟前面我们用的 range 很像。一的话就是开头的数字，逗点后面二十一就是停止的，所以意思是说不会产生二十一，只会产生到二十，所以一到二十就一逗点二十一。那把这个乱数哈，它刚刚那个就一嘛哈，产生一个一的这个乱数。它就会帮我把它放到哪里呢？放到这个有没有？所以一这个数字先帮我塞到 RND 这个变数里面。那接下来的话，我就要让它怎么样？让它不断的去猜，
所以哈、哦，特别注意哦，我这边呢的写法哈、哦、蛮特殊的，因为有同学说，老师 while 后面不是要加一个逻辑判断吗？有没有？所以看 while 一冒号，有没有？啊，这种写法哦，同学不太能够接受了，为什么？因为好像刚跟之前用的不太一样。啊，跟各位讲哦，那个 while 一的话哈、哦，一在程式里面哈、哦，其实指的就是 true，OK，true。所以哈、哦，你这边打一个 while true 也可以了。哎，那 true， 那 while 后面理论上呢，应该是要加一个逻辑判断，有没有？比如说刚刚 i 小于100，这个逻辑判断。可是实际上哦，为什么我在这边直接加一个 while true 或者 while 一哈？其实道理很简单，就是说反正你就是给我一直跑就对了。但是呢，如果你有 while 一冒号的话，你在程式里面哈、哦，你就必须有逻辑判断。而且这个逻辑判断其中一个哈、哦，一定要有 break， 所以特别说底下哈、哦，我们会增加什么？增加一个逻辑判断。而且哈、哦，当他答对的时候呢，就是要 break 掉，所以特别注意哦。也就是说呢，逻辑里面有一个，通常那个是答对的，答对的部分呢一定要 break。也就如果你没有 break 这个东西的话，那你就变成这个回圈就变成无穷回圈了。也就是它永远跑不出来 ，OK 哈、哦，所以应该可以理解吧哈、哦。那我们要怎么写啊？这个地方的话，当然哈、哦，画一冒号之后，那我的习惯就是说，哎，那你就帮我哈、哦，哎，先输入吧 ，OK。所以哦，这个地方的话呢，我就后面加上什么一个 input， 那请在这个1到20之间猜一个数字，好、哦，那一样啊，我就猜，我好像第一次猜10吧哈、哦，所以我就猜了一个10之后。OK 哈，猜，假设我输入一个10嘛，那 input 变成10，那经过转型之后呢，就帮我转成10，然后放在这个区域里面，有没有？所以呢，接下来的话哈，那我就什么做逻辑判断，那逻辑判断总共有三种啊，一个就是什么，哎，比区啊，比如说呢，我输入的值呢，假如说呢比 RND 还要小的话，那我这边会显示什么啊？太低了，高一点。那反之，第二种可能就是呢，我的区输入的值哦，比那个什么 RND 还大的话，像刚刚这个 RND 是一嘛，所以呢，我输入是10，哎，那它判断之后就跑这里啊、哦，太高了。那后来我又输入啊，输入5，哎，5的话呢，哎，还是太高，所以它又跑这里。然后呢，我又输入2的话还是太高，所以你会发现它一直跑这个太高。然后呢，最后的话我输入什么？输入1的话。那它也不会太小，也不会太大，所以它就跑到 else， 有没有？啊，当然 else 你也可以改成 elif 啦。如果区等于 rnd 的话，啊，不过其实你这样写，它不如写 else 比较简单哈、哦。然后呢，就显示什么？哎，恭喜答对了，然后最后就 break 掉了。OK， 好、哦，所以请各位呢，哈、哦，可以先稍微试试看这一段程式嘛。然后呢，也许哈、哦，哎，可以再稍微改一下。那另外的话呢，各位可以思考一下了，所以最好这个地方哈，可以哈，把程式稍微再删除掉，也许你可以这样 delete 掉，试着打打看好了哈。那理论上哈，后面基本上我的习惯是这样的哈，第一个一定是画有一冒号，反正呢哈，如果要开一个游戏的话，那就是你先帮我不断猜好了。那第二行的话呢哈，理论上就是先让它什么，第二个就让它输入。第三个就是让他做逻辑判断，那其中正确的里面会有 break， 这样就完成了。OK， 好、哦，所以请各位试试看哈、哦。那这个部分完成之后的话哈、哦，请各位再思考一下，因为这个题目哈、哦，基本上呢哈、哦，它猜的次数没有限制，可是如果说我今天呢，我希望哈、哦，可以只让他猜三次。如果猜三次还猜不对的话，那你就不能猜了。OK， 好，所以哦，特别注意哦，请各位思考一下，while一冒号哈、哦、是没有限制，反正你不管猜几次啊，我都让你不断猜。可是问题来了，如果说有人不断猜，猜到对，那这样不合理啊。哦，应该是怎么样？你只能猜三次，对不对哈、哦？可是问题来了，如果呢，你要把这一段程式嘛。改成只能猜三次的话，那你要怎么改 ？OK， 哦，那改法的话特别注意哦，基本上哦至少有两种，
哦，啊，这样你可以思考了。第一种是什么？就是把坏回圈哈、哦、改成 for 回圈。为什么？因为 for 回圈有范围嘛，有没有 ？For i in range 有没有？然后 range 的话哈、哦，就给它1到3吧，有没有？第一次啊、哦，第二次，第三次了没有了就离开了。哦、OK， 你还是没猜对，那就拜拜了，对不对？哦，啊，怎么改？好、哦，这是方法一。那方法二的话哦。 你如果不用那个 for 回圈的话，那其实、哦、还有一个方法，就是说哈、哦，在这个回圈里面增加一个什么计数器，计数的变数，也就是它猜一次就把它加一哦，它猜第一次，猜第二次加一，猜第三次加一，那上面多一个逻辑判断，如果那个 c 的里假设一个变数里面的值，假如是大于多少的话，一样。 把它 break 掉哦，跟大家讲说哦，抱歉，你只能猜3次，你3次到了不能再猜了，哎，所以哦，可能至少会有这2种方法。那请各位哈、哦、想想看，哎，如果要把这一段程式哈、哦、改成只能猜3次的话，那要怎么改？哦，啊，哪个比较简单呢、啊？我好像看起来好像2个方法应该都还好 ，OK 了，画面先还给各位哈、哦，试试看哦。所以以后的话呢，要。 写一个猜数字游戏的话啊，其实也不复杂，哦，然后首先当然就是乱数哦，所以以后如果假设哈、哦，你要产生乱数，那就是用 import random， 那后面的话就是什么，用 random 里面，所以 random 点 什么 rnd range 哈、哦，那、啊、其实指的就是说乱产生一个乱数了哈、哦，所以将来啊，你可以变化了，如果你要写一个什么。 抽奖游戏的话，或者抽奖程式的话，那、啊、其实就可以从这边出发。那、啊、你想说，老师，那如果比如说像有些玩游戏什么几 A 几 B 有没有？那、啊、其实需要4个乱数那怎么办？没关系啊，你就产生4个啊，有没有跑4次就好了、啊，它就产生4个了嘛。啊，你把它存起来，有没有？那也是一样可以写成那个有没有玩乱数游戏，像好像常常我们也会。 玩一让别人猜你现在的数字嘛，所以也是一样可以用类似的方法哦，几 A 几 B 嘛 ，A 好像是位置跟数字都要对 ，B 的话是数字对位置不对，哎，不过逻辑就比较复杂一些些哈，请各位试试看哦。第一个的话哦，这段程式嘛哈，我把它放在云端上面 ，OK 哦，你们可以在第几页呢哈？第20页的地方可以看到，好。 那底下的话呢，想想看，如果你要限制只能猜3次的话，那程式该如何修改 ？OK， 哦，想想看啊，最好先不要看，如果自己可以改得出来，那就是你的东西，因为是你自己改出来的，啊、哦，所以啊、哦，我是建议各位啦，不用怕写错程式啦，因为写错程式是必然的，因为没有人那么厉害，一下一次就写对了，最重要是 try 嘛，反正你 try 哦。 try，然后去修正，try去修正，好、啊、像我这边程式最后得到的版本哦，其实也是 try 了在修正，可能来来回回也非常多的次数，可是那过程我不能没办法在上面叙述了，哦、啊，因为我最后就是最终的版本，哦、啊，跟各位讲一个我觉得相对是比较好的写法，OK， 哦、啊，那当然如果你有不同意见的话，没关系，你也可以再稍微改动一下，最好是。 用你比较习惯的方式写啊，都没有关系 ，OK 哦，好，那请各位试试看这个部分哦。